这样的奇形泡泡机你们小时候玩过吗？今天是我们贵州跟团的最后一天，要去打卡贵州四大古镇之一的青岩古镇。这里呢是因明朝屯兵而建镇啊，因青色岩石而得名，始建于1378年，至今已经有600多年的历史了。古镇内遍布着各种设计精巧、工艺精湛的明清古建筑，给人一种梦回明清的时空交错感。漫步在青岩古镇的街道上啊，看着街边层层片石垒起的院墙，能深切地感受到它独特的地域魅力和历史文化底蕴。穿过街道，漫步至青岩古镇的南门，还能够走到城墙上，找一个好的角度俯瞰小镇的全景。但由于我们是跟团旅游，时间有限，就没有这种眼福了。匆匆逛完，我们就跟团返回贵阳市区。至此，我们的贵阳跟团旅游就告一段落了。接下来是自由活动的时间。我们呢，先是打卡了贵阳的地标性建筑贾秀楼，然后品尝了一些贵阳特色美食，像长方面、豆腐圆子之类的。吃饱喝足后，我们又去足疗馆按摩放松了下，缓解了这几天跟团旅行的疲累。由于我们都是订的第二天一大早的高铁，睡不了多久，所以说晚上我们就直接找了个温泉酒店过夜，泡泡温泉，吃吃夜宵，睡了一会儿就去赶高铁了。下一站咱们重庆见哦。